好事多还没有开，可是人潮就已经那么多了。好事多还没开门就已经排满满，这是英国伦敦最新状况。因为现在大家都紧张起来，准备锁国。政府昨天已经释出消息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在家里上班，然后没有必要千万不要出门。现在政府的话就有拨一笔预算，现在正在考虑，差不多是350 billion。军队进驻，街道全程戒备。伦敦地铁不像以往满满满，现在英国确诊近2000人，死亡26人，只是恐怕还更高。像是我老公他已经咳嗽了几天了，那他打电话到这边的家医叫做 GP， 他打电话过去说我可以预约吗？111就跟他说你不用来了，你不要来医院，你这样子会就是增加大家的风险，所以他就叫我老公自己在家里做隔离。所以其实你看到确诊的数字其实不是正确的。虾米啊，发烧感冒没有检测，仅在家隔离，没事的就在家上班。现在英国出入境没有管制，但确诊人数却天天爆高。国家锁国。还是不够，他还是要想办法，怎么样让这样子的病例越来越少，不然锁国的话也没有太大用处啊。很多人其实不一定是从国外来的，可能是我们本国国土里面的市民。打开新闻台，几乎都是新冠肺炎相关议题。原本的佛系防疫，现在紧张起来，连医院都拒绝病人的检测，更让在英国的台湾人心痒痒。这综合报道。